晚上好，晚上好。Selamat malam kepada semua kawan-kawan。好，我先看一下有没有。今天对的对的，今天一样是我一个人 solo 啊。来，朋友们，奇怪。来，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晚上好。等一下，我看不到。哦呦。来，朋友们，大家晚上好。进来的朋友，记得帮我大力的分享，因为我答应你们，明天我们要做那些了嘛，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先腌鸡肉。晚上好，晚上好。来，晚上好，大家。进来的朋友，记得帮我大力的分享，好不好 ？Good night, Chef Margaret。你要去睡觉是吗？这么早要去睡觉啊？我现在才要吃晚餐嘛喂。来，今天我们先来腌鸡肉，可是，在腌鸡肉的时候，我先煮我的晚餐，所以你们就我今天晚餐吃什么呢？我今天晚餐是吃鱼粥啦，鱼粥 ，OK， 吃鱼粥，所以我们先煮一煮晚餐 ，OK。Sorry 啊，朋友们，今天一样是我一个人solo，然后呢，伤风了要照顾自己，没有突然间的，不知道怎么，鼻子是突然间塞着，然后你们陪我先给我放它煮下去，煮了过后我才来腌鸡肉好不好？可不可以，朋友们？可以的写可以。可以的写可以。我老婆还没有生呢，还没有生，我老婆还没有生。来，这个就之前教过了的啦，这个我们这个师傅就不上了。这个呢，这个米，潮州的那个米，我们会先炒一炒。炒香啊！这个没有上食谱了的啊，因为这个之前上过，这个是我煮给自己吃的，然后因为我要开锅腌那鸡肉嘛，腌鸡肉，所以我就顺便煮一煮哦 ，OK。这个已经教过了的，先炒它，可以啊。来，晚上好，晚上好，大家晚上好，谢谢分享进来的朋友。谢谢分享，新丽丽，我老婆还没有生哦。李三妹晚上好，林晨玉万岁，万岁好。还有侯杰西、美心、李美心、何玉莲、侯杰西，大家晚上好，晚上好。李连根，好嘞，好嘞。来把那个米炒到香香啦，然后冬菜呀放下去。然后这个姜丝放下去，然后水就倒下去 ，OK， 我们就放下去滚了的 ，OK。然后我今天煮的是什么粥呢？我煮白鲳，白荞麦，今日来食个白荞麦白葱粥啊，白葱粥啊。来，我们再转回来，来。这个鱼我会拿来起肉啦，这样吃起来就比较方便 ，OK， 也比较好吃 ，OK。来，我这边我加速了哈。来进来的朋友，记得我大力的分享，我们等一下要腌鸡肉了。然后那鱼为什么要这样切？来看回重播。之前我也是煮过这一道菜了的，
因为这是我的晚餐，不能每天晚餐都吃不一样，今天吃来一点清淡一点的。OK， 来，那鱼我就这样子啦，然后等我上一点生粉给它就 OK 了。好，来，朋友们，看小伙，朋友们，我们今天呢要煮什么？啊，明天晚上我们要煮那个nasi lemak，对不对？明天几点煮nasi lemak好嘞？来，朋友们，明天几点煮nasi lemak？来，我们明天晚上8点煮nasi lemak好不好？贵定。哦 ，I am sorry， 忘记给你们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安内的鸡肉的腌制法 ，OK？ 来，鸡12腿，我的鸡是12腿的 ，OK？ 我12腿鸡，12腿鸡，什么叫12腿呢 ？Whole leg chicken 就是这样子，12只这样子的 ，OK？ 总之就是整块这样子啦。然后香茅3只，大只的香茅3只，黄姜1个拇指这样子 ，OK？ 1个拇指，多一点没有关系。南姜1块，然后老姜，这老姜呢120 gram， 老姜120 gram， 明白吗，朋友们？老姜120 gram， 然后我们把它全部拿去 blender。分享了，谢谢。来，然后我们把这些全部放进 blender 机里面。然后记得我们在切南姜的时候，南姜尽量切小一点，为什么呢？因为它的那个纤维很够力，粗，等下很难嚼，所以尽量切小它，嚼起来就比较容易。OK， 明白吗？明白的写明白。好嘞，来香茅，自家种的香茅给3只。一样，这个香茅真的是我自家种的 ，OK。一样切薄薄，切小。然后还有朋友们，你们切香茅的时候不要打直切，你们打直切香茅哦是很耗力又耗时间，对不对？香茅很难切，是不是，朋友们？来，有同感的写是，还是觉得香茅很容易切的写容易切。觉得香茅很难切的写难，觉得香茅很容易切的写容易。艾问你美丽老婆嘞？依晨，我老婆不得空。分享了，谢谢杰妞。来，哎，明白。香茅很难切吗？来，香茅很难切的写难切。难，你知道为什么难吗？有没有人觉得香茅很容易切的？帮我写一写。啊，有没有人觉得香茅很容易切的？你看我切香茅一下子就3只要给我切完了嘞。分享了，谢谢。难，好，来，朋友们，记得切香茅不要这样子切，打斜刀，不要问我为什么，因为打斜刀比较容易切，打这样哦，它很硬。然后我们斜刀45度，这样子切，我切靠近一点给你们看，我把镜头放靠近一点 ，OK。啊，来，
得你这样子切永远都是难切的。如果你打斜刀，45度斜，有没有看到？看到我在切，有没有？有没有很容易？看手指，为什么刀力就容易切？不对不对。有时我们刀力也是切到，以前呢、我们的刀哪里有不利过的？我的刀，以前啊切到要歪掉啊，很怕切这个的。你一打斜啊，它就很容易切了。啊，你看，3-2下功夫已经切完了。来，我不知道，应该搅不动了，我分2次来搅。我觉得是搅不动啊。然后呢，我们放水，这水可以放多，这个就不需要放油了，朋友们，这个不需要放油，放水就好了 ，OK。看你切真的很容易，真的很容易，西西蛋，超级容易的。老师，请问香茅整个都可以吃的吗？尾部是不是比较涩？哎，整个都可以吃，不能啊，不是整个啊。我的香茅，它尾部那叶子全部不要的，然后它的头、它的根部都不要的，然后剩下它的头还有中间跟后面叶子就不要啊，我都是切到叶子我就不要了 ，OK， 明白吗？来，明白的写明白。Hello， 大家晚上好。看到手机不看手指，看手指怎么嘞？香茅外面几叶老的不就给大米盖？香茅外面几叶老的不要就容易切。个老坏了无该拿来吃掉咯，香香就是个老坏了就给它扫掉。哇，饼，那你们杀鸡。只要你们的刀，第一刀力，第二你斜45度切，它就很容易切。OK， 明白吗？好，然后呢，我直接给它倒进来我的鸡里面呢，我直接倒进去这个鸡里面了。来，把它全部给它倒进去。然后呢，来，叫你们自己写啊，尽量自己写。来，把这些东西全部打烂了过后，盐巴，盐巴，3茶匙
有吃味素的可以放，不吃味素可以不放。1茶匙味素1点冒的啦，然后放香菇粉也可以 ，OK， 明白吗，朋友们？然后呢，咖喱粉，咖喱粉呢？咖喱粉放1汤匙。咖喱粉1汤匙，所有跟它 mix 在一起。另外赶时间呢，然后呢，我们就开始 mix 它。就是这样子腌它。来，朋友们，那我们这样子腌它呢，要腌最好是腌4个小时才能炸啦。所以我腌隔夜就更加好 ，OK， 明白吗，朋友们？然后腌了过后。这个是加工粉，加工粉放2汤匙就好了，不要放太多。为什么要放加工粉？来跟你们讲，第一，因为它有很多这些水嘛，我给那些水哦，都变成给一点啦。那第二呢，就是我明天炸的时候，我的这些垃圾呀、知道什么是垃圾吗？这个我就叫垃圾，这些渣它就会比较脆。啊，你学会了吗？晚上好，晚上好。厨神、老板、老婆娘，你来了。厨神、老婆娘，老婆的娘吗 ？OK。当然了，好像我们这样的时候，我会先试一试的。不够咸。对对对，腌制，这个很好吃，我跟你讲，这个啊，你们可以拿去开档的，绝对可以开档啊！这比阿内还要有阿内的味道，比阿内还要有阿内的味道，你讲这个东西夸不夸张？超级无敌夸张的，我告诉你们朋友们。晚上好，晚上好。够咸了。来，朋友们，这样你们就自己去减掉分量。总之，4个后你们自己加减啊。我这里是12个鸡腿，12个鸡腿，所以分量如果是你们少的话，你们可以自己去减掉那分量 ，OK。OK， 腌好了过后，哎呀，加了就掉了。来，我们把它就是这样，然后记得啊，这个鸡肉。excuse me， 它最梗的地方在哪里？就是鸡皮，鸡皮不要拆掉，鸡皮是最好吃的，朋友们，记得包上保鲜纸，放进冰箱，冷藏1个晚上，明天我们就可以煮了。然后明天我安排一下我的工作，因为明天我还有做工。明天的话，看一下是下午直播，不然就晚上直播。我安排看我的工作一下 ，OK？ 啊，就是这样，怎么嘞？我拍电话的。乱没？好笑。
它跑掉了。这个黑贝拿去冰一下。很乱。是没？很乱啊。如果你没有照镜子哎，刚才。哎呀，我赶时间嘛。来，朋友们，鸡肉已经腌好了，明天我们就准备炒辣椒、炒三拍，还有江鱼仔、花生啊 ，OK？ 你看我老婆一直在那边笑我，哇，别我，没礼貌。我刚才看到我一开你的直播，看到头发，我就已经笑到半死了。这么一点头发就乱，你没有照镜子。没有照镜子啦。这还真奇怪，刚才你的白头发又出来了。不用紧啦，都已经是整了，他们是看我煮菜，不是看我的白头发的。我老婆一直以为你们是看我的白头发。他们讲这样子很帅。哎。很帅啊，这样子。我跟你讲，我下次我就带着在那边直播给你们看，我告诉你。你刚才头发太乱了，很好笑哎！你梳错边了，刚才你们是梳这边的，你怎么今天一直梳这边？从早上乱到现在了，你知道吗？是没？嗯。OK 了，我老婆讲乱就乱了。来鱼粥，放一点盐巴。笑死他们了。啊，那个鸡的盐巴，跟它换一换，刚才3茶匙嘛，加多2茶匙、5茶匙，不然我怕不够会不够咸呢。他们笑死了，味素少。少。所以我被打喊了，我在那里面看他直播，那头发就已经被打喊了。胡椒粉。直接拿黑边给他冰一下。少。碎，我老婆在哈哈哈，是的，我老婆在哈哈哈哩。你够力啊！他笑到啊，见牙不见脸了。笑死我真的！你们看白头发。你看哪有一个老婆这样子的？一直挖我的臭脚给你们看，叫你们看我的白头发啦，叫你们看我的那个丑照啦。新发型，我们看，新发型。我这是2022年的最新发型来的，哎，要学的可以学一下。我跟你讲，到时候很多厨师就跟我穿着黑边这样子直播了。很娘，他们讲很娘啊，够力啊，好看。一定讲脱衣只穿围裙直播就好了，可以来脱衣服。卖剩啦！我跟你们讲，等我叫他做 gym 去练 gym 练到给了过后哦，我叫他只穿着围裙，不要穿衣服直播给你们看。会不会爆？我跟你讲，直接爆咯，直接红上报纸。妈，到时候我都不知道我是在教煮菜还是在收菜嘛？太难了。我刚才看他头发很乱，我被大喊了，直接拿黑边给他。来，把这煮滚了，这个放下去，鱼肉捏一捏粉，然后就可以放下去了。因为我今天人不是很舒服，我就不放油了 ，OK。因为刚才也是有。肯定爆啊 ，OK 了。肯定爆啊！哦，你了。去做gym嘛，你可以去。不用了啦，现在不是有一种那种衣服一穿下去就有6条线了的。你去穿那种哦。我讲，你们讲包啦，不包的时候我就哭给你们看。我已经牺牲色相，然后还不包。2021不是2022。2022，明年的。跟我讲这样子很好，头发不会掉下去。哎，他们问你明天几点直播？你我在想着明天要几点？如果晚上8点的话，我们晚上才吃。下午啊。你得空嘛？安排一下哦。这是下午几点？无闲嘅，爱直时间出来。因为答应你们了的，不可以。下午啊。明天几点你们要我直播？我8点我就比较松一点，可是8点我吃椰浆饭，好像沙拉嘞。你早点起来啊。早一点早上8点直播。你的头。你早点起来。来，朋友们啊，我们3点直播可以吗？3点太迟了。太迟啊，12点。2点哦。OK， 朋友们，12点直播 on 呢？12点直播。12点哦，这样子明天要不要？肯定。炒米要放油嘛？啊？炒米要放油。如果没有放油，那个叫烤米，不叫炒米。你们有吃过那西可拉布吗？那西可拉布是什么？阿曼达问。
阿曼达。对，那西了吗？早一点睡，明天中午12点要嘛？明天中午12点，OK 吗？这饭吃。美食加美色，受不了。头发新发型，谢谢你。当 Genki。对了，就是怕消化不良咯。下午啦哈，下午我今天带着这个款，有。今天带着这个款式发够。用椰油煮那些老妈吗 ？OK 了，按你了。李红同款。我明天去买椰油。今天的古天乐，王力宏跑去哪里了？今天很像安迪耶哈，今天很像安迪耶哈，哎呦。OK 嘛，这样子。这样明天12点哦，没有洗过的嘛？没有洗过是吗？明天要洗呀。你洗了，我洗你都直播给你们看，不是很好笑？因为明天还是有做工，所以明天有做工。明天12点好不好？因为在赶货。我跟你讲。明天12点啦，明天中午12点教你们做那些人骂的程序是吗？这是腌鸡爆哈，腌老鸡。现在鸡肉腌，明所以天就炸。明天炸羹就是煮椰浆饭。对吗？煮椰饭呀，椰浆饭。OK 好，这样明天中午12点他约定你们哈，他包文哦，想要拿比较粉红色给他的，他想不要做他一单了，我就讲我老婆拿什么给我就带上去了。是蓝色的饭吗？那西可拉不是蓝色的饭。哦，不是蓝色的，我们明天煮 original， 蓝色的我们再安排多一点煮蓝色的。然后我是看那个ayam merah， 苏妈妈教我一道她自创的ayam merah， 我煮了过后很好吃，就跟你们分享了。ayam merah。OK 吗 ？OK 吗？年轻的安迪，我有时间的时候可以看微信一下，我有问题问。Olivia 跟你讲，有时间的时候看一下你的微信，看一下信息。OK，Olivia， 好的。年轻安迪，喂 ，Crystal Dan， 我看到你的照片了，助理发给我看的，超美。为什么今天？为什么今天打扮那么另类？没有，今天是这样子的，很赶时间，然后头发好像没有照镜子就出来了，很乱，我被大喊了，我拿个黑边给它编上去，太乱了，很好笑，然后头发又 QQ 这样子哦。明天早上去买鸡腿，这是。对，洗洗了刚明天去买鸡腿，买了腌了，我们，哎呦，你要很早买鸡腿哦。人家可能你可以吃3点。人家可能7点睡醒了嘞，是你睡迟吧嘛？对啦，讨厌。明天放 Facebook 了，他们讲今晚那个要爆了。那个不能，你们不要做到我哟。还有明天还就叫我们煮那3班哈。有明天来，朋友们，明天我们会炒花生，会炸江鱼仔，会切地门，会撒蛋，还有。三拜，哎呦，我的三拜。然后跟那个。这个三拜是 very easy，very easy 这个炸鸡哦。然后跟炸鸡，然后跟煮椰浆饭 ，OK， 明白吗？很好笑啊，你那个样子，破坏形象了哈。什么？什么？鸡腿腌什么料？很厉害的三拜吗？零诚意。我的三拜不是很厉害，是很懂功罢了。Amanda，你发给 chef 看一下，那西格拉布菜是生吃的。他们讲他们那边的一种Amanda 讲刚才讲我稍回去看哈。Amanda 讲他们的那边是哪一个啊？吉兰丹的一种美食来的，吉兰丹的一种美食，那西格拉布。吉兰丹。我们去 check 一下看什么？吉兰丹是哪里啊？我们没有。吉兰丹我没有去过。我没有去过。ayam merah 好耶！我们早一天教你们 ayam merah。好，谢谢陈师傅的赞美。那个刚才腌鸡的已经有教了。有教了。等一下你们可以看回重播。食谱你们可以看回重播，心急的人看回重播，不心急的就等食谱 ，OK。等食谱，我们的这个鸡就是这样子腌制 ，OK，very easy 的。这个发夹加分了，你老婆真棒。加分，我跟你讲，等下我看是。直接掉粉。掉粉了，你看刚才900多个，现在跑剩700个。那个黑边出来。黑边一装下去剩700个人呢。get 心就对了啦。很像泰国的吃法，有空心菜吗？空心菜。
没有空心菜的嘞，这发夹是加分的。老婆真棒。等我下个月开始学帅哥叔叔的美食，工太多了很难找，对对很好。OK， 好，这样子的话就明天哦，这样你煮完了是吧？煮完了，来，明天 Facebook 头条非你莫属欧巴桑，来，我是欧吉桑，不是欧巴桑 ，OK？ 好像安迪这样啊哈。阿里嘎多，还有我是 Master。at least 你讲，还有我一直看他的头，给我们看一下。来，明天要做工啊！明天的那个饭有煮兰花饭吗没有，明天煮 original 的饭。 ？original 啊，OK。我们煮 original 的好不好？要煮兰花，兰花留等下一次啦，不要给我们登记咖喱出完啦。下次啦，兰花下次啦。你给我直播一场是 original 的，直播一场是兰花的，直播一场是香茅的，直播一场是班丹的，这样我就有四个菜。明天12点钟，我明天会开播啊。明天12点，约定你们。明天12点了啊！等下我会开贴，明天12对，点我们上通告 ，OK。对，明天煮 ori 的那是人马，然后兰花饭等我们下一次。你的黑边有卖吗？黑边有。来，要的 A 加1来，黑边 A 加1来，一个15块。来，来他的 A 加1。A 加1来，找助理。不要乱讲。等下那助理讲，老板，这么他们讲要买黑边，修了。没有，这黑边没有卖的，就是要的话，我去哪来卖你们呢？我把我头上这拿下来卖你们，就卖我带过的，要算比较贵还是比较便宜？比较便宜啦，你带过的还要算比较贵咩？哪里二手，谢霆锋带过的。二手的你还想怎样？二手的嘞？刚刚才你卖10块啊，二手的剩10块。不要了，拜拜了。来，欢乐时光过得真是快，又是时候说拜拜。谢谢你们，我们要去吃晚餐啦，拜拜。拜拜，明天12点哈，中午12点哈，中午12点 OK。还有我孩子哎。等一下我拿回那人妈照片。啊，对。快点，你要不要拜拜？我们要关了嘞。不用了，咱去洗脚吧。快点。带过的是啊，带过的是比较便宜啦。带过的哪里有便宜？带过的比较贵。刚才卖15块，带过卖5块钱就好了。带过的是卖88块。拜拜，明天中午12点见，拜拜。